没有？饭不吃就只吃肉，吃鸡腿吃牛肉，两个都不吃饭，光吃肉。外面怎么这么冷？我进来都是穿短袖出去。都说明天要转冷了了。还记得哦，前几天没抽了。礼貌，一个小鸭，紫霞，玩具，游戏。谁最喜欢玩游戏？我。你呀，哥哥。玩泡泡，气球。整天吃阿公的零食，是没？哦，后悔没说。是没？你吃了阿公的零食，你要多背诗给阿公听，好不好？好嘞，爸爸。爷爷，奶奶，飞机，天上。桌子，椅子，手，天，嘴，口，梁，头，好多天没背这个了，老是背诗。这个好多天都没背了，不然的话读的还要快。对，完了。哎，还有诗。哎呦。那你想吃零食吗？明天还想喝奶奶吗？想吃奶奶，可以。这一版的这两个有两个忘记啊。这好多天没抽背了，不然他每一个他都记住了。要背，天天记。最近就是老是只背诗。哦。吃饱了，收看。丢垃圾桶。大哥哥来看。哥哥你读了一年多了你还不会，哥哥一大堆不认得的，来，这个他不会的，这个是辉辉他们班的，我在这里拿嘞，我和你这里拿嘞，哥哥的一大堆都不记得，都烂了，嗯，每天我都不给你吃，这个才是哥哥的一大堆都不记得，老师要。要我提醒。嗯，干嘛？让脱。你热吗？我看看。你又没出汗，脱了干嘛？出汗才能脱。这是有两个不记得。嗯。基本上这一版全部都会吧。你快了。哎呀，你吃了阿公的花生奶，你不跟读一下。你不背，我明天不跟你吃，我给我会吃。嗯。我不知道。吃完了你就不认账了是吗？啊？明天你就不得了，明天我就给辉辉。明天等下辉辉又得你不得了不？那你背诗给阿公听。你不背他到年初一，我不给红包你了。你看，全要红包。哦，你还想要红包吗？过年想要红包吗？过年要背诗才给红包。人家行业这样子恭喜发财，你叫恭喜发财，会吗？请你先吗？啊，嗯，美农。美农厨师当午餐点的酱油，来吃马上餐，粒粒皆辛苦，够我了。敬业师哥哥。要说大声一点啊！我要吐槽嘞。春晓，哥哥，清明，大声一点。妈妈，我欧尼柳。灰灰，杨柳。春夜喜雨。妈妈，我六。这个是红色。嗯，发挥背清明。
听名字就雨纷纷，路上行人欲断魂。借问酒家有多有？牧童遥指杏花村。到我了。真巧。真巧。那么这里平平的，处处不巧。原来风声，花落知多少？红色。奶奶要红色。我要红色。到你了，寻人者不遇。寻人者不遇，松江中的颜值才要去，只在此山中，人山不知处。乖乖，你一天拿我用完就搞了，哪有鹿盘？大哥，到你了。好了。悯农。悯农。爸爸在做一个。悯农，锄禾日当午，他脚下土，在这场冲餐，你一天辛苦。妈妈，往狮子座里。那你就背江雪。江雪。仙山鸟飞雪，那尽人踪灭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我还想要一个绿色的。哥哥，到你了。好了。嗯，草。草，绿叶是圣草，一晒枯荣，结合色不低，随风随又生。春风不是吹风，是吹风。春风。春风吹又生。鹿宅，千山不见，千山两个绝。不对。还有嘞，是什么？再想一下。空山两个绝，空山不见人，但闻闻响，晚景鹿山林，鹿到雪山。到我了。登鹳雀楼。这个不灵，我不要看一山这云，好多海流，一山这云哦，跟上一山楼。欲穷什么？欲穷千里。木，嗯，木是木，不是木。你要来捣乱了没？要的。木，快快春夜喜雨。春夜喜雨，好雨知止觉。当春乃发霜，随风潜入涧，润物细无声。到我了。江雪。江雪。江雪。你跳。江雪是啥？问你啊，弟弟刚刚才背完。江雪，你是第二声。江雪，千山两。不要说。江雪。江雪，想一想。嗯。怎么说？想出来吗？想不出来。千。千山不见。千山两块钱。千山两块钱。嗯。万箭难中灭。万箭难中灭。然后呢？孤舟蓑笠翁。嗯。不要还要嗯，勉勉强强的不，要加油。池上，池上，池上小娃吹小艇，偷采白莲回，也是才要去。不对，偷采白莲回下一句是什么？不解长踪迹，浮名道开。嗯。不是我吗？